我在你身边，你有没有谈恋爱的感觉？不知道，没想过。那你要不要试试？总经理，你还好吗？你要洗澡吗？爱情不分性别，喜欢就是喜欢啊。我要吃意大利面，你现在去煮，还要喂我。傻瓜，你连现实跟梦境都搞不清楚吗？我们现在算在一起了吗？海毅，我说我喜欢你。